这是一只能无限释放天然气的臭鼬，还有直接过滤自来水的净水海参，以及循环利用的煤球海藻。而最神奇的还得是眼前这只太阳能乌龟，它会利用龟壳在白天吸收太阳能光，到了晚上只需将巨型插头插在它屁屁的接口上，就可以为整座房屋提供稳定的电力。最重要的是，每当电力被消耗殆尽的时候，龟壳上就会褪去一层外皮，只需轻轻一拉就能得到一张美味的节能海苔。而这正是阿鲁和小松苦苦寻找的占卜食材。但由于最近天气一直下雨，新能源乌龟电力存储严重不足，想要收集到足够的海苔，就需要阿鲁手动给乌龟充电。于是阿鲁二话不说，拿起扳手，使出吃奶的力气，开始疯狂摇动。经过长达2个半小时的努力后，电力终于再次恢复。小乌龟露出兴奋的表情，它的龟壳也变得越发耀眼夺目。看来乌龟的电力已经被充满了。阿鲁累得气喘吁吁，可还没等他休息一会儿，前方突然冲出来了一大群村民，全都要求阿鲁为自家的乌龟充电。见此一幕，阿鲁人都傻了，这么多的乌龟不得把他活活累死。但好在阿鲁的体能异于常人，硬是用他单身30年的手速，把所有乌龟都充满了电，就连还未成年的小乌龟都没放。经过阿鲁的不懈努力，整个村子都被照得灯火通明，而他们的努力也没有白费。第二天，两人就收集到了足够的节能海苔。现在制作占卜寿司的食材已经全部集齐，接下来就该轮到寿司大师假面出手了。只见村民们扛着一块巨大的菜板走了过来，巨型菜板长100米，宽50米，看起来甚至比职业摔跤手的擂台还要大10倍。而假面也已经跃跃欲试，他扛起一块比自己还重10倍的鱼肉，然后随手抛向擂台的中央。随着比赛的铃声响起，假面也开始了自己的表演。他一跃而起，然后整个人以飞扑的姿态狠狠砸向鱼肉，紧接着又给鱼肉来了个凶猛强力背摔。还不等鱼肉反应过来，假面又用他那涂抹酱料的嘎吱窝开始不断的捶打鱼肉。伴随着假面一次次的捶打，鱼肉竟果真变得更加细腻紧致。这手法真是堪比三哥干净又卫生。紧接着假面又拿出了核弹榴莲和贵妇鱼2种食材，采用和之前相同的手法开始捶打入味。最后再对海苔来了个全身松骨。经过3天3夜的捶打，假面被榨干了身体的最后一丝体力。而此时占卜寿司也终于大功告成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一些细节。这篇看似无厘头的奇幻故事，实则撕开了3道现实伤疤。先进的新能源乌龟因英语瘫痪，逼得阿鲁只能手摇充电，暴露出技术越依赖自然，人类应对风险的能力反而越脆弱。净水、煤藻、龟壳、海苔构成循环，但海苔不过是乌龟角质代谢物，却被村民奉为占卜神物，讽刺生存需求足以矫正人们对洁净的认知底线。全村灯火与寿司庆典建立在阿鲁超负荷充电，假面3天3夜榨干体力之上，暗示集体福祉永远以少数个体的血肉所耗为代价。归根结底，这是一场关于技术脆弱、认知妥协与牺牲伦理的黑色预言。